小五，我今天过生日，你能请我吃一个草莓蛋糕吗？我从来没吃过，好想尝尝啊。没问题啊，当然可以。老板，我要买一个草莓蛋糕。好的，草莓蛋糕200块一个。怎么这么贵啊？老板能打折吗？今天是我的好朋友比比东过生日，他的愿望就是尝一尝草莓蛋糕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家从来都不打折的。不过你可以参加我们的草莓蛋糕跑酷，只要你能顺利通关，就能免费得到一个超级草莓蛋糕。我会带着蛋糕在终点等你哦。太好了，比比东，你等着，我这就去给你赢一个草莓蛋糕回来。欢迎来到草莓蛋糕跑酷，本次跑酷的要求是不能使用喷气背包，不能掉下去，要一口气跑到终点才算成功。一个喷气背包都没有，好难呀。不要担心，可以让场外观众给你送来守护，守护越多你就越不容易掉下去。那太好了，为了表示感谢，我给大家唱一首歌，请大家一边听歌一边欣赏精彩跑酷吧。恭喜小五顺利到达终点，这个超级草莓蛋糕就是你的了。太好了，比比东可以吃到草莓蛋糕了。